大家好，欢迎来到我的 YouTube 频道。之前有人问我说在 YouTube 频道上怎么传图片，因为有些人他可能在这个频道上面发现有一些频道是传了图片了。这个非常简单，你点一下上传视频这个图标就行了。这时有一个创建贴纸，你点开它，我们可以创建图片，还有投票，或者是插入视频链接等。这时这里有一个社区，我这个是已经登录了另外一个号，所以它会跳转了。我做教程所以用两个号啊，现在又跳回这个号了，创建不了帖子了。新号它是创建不了的，大家注意看一下，我刚才那个是可以创建的，这个是不能创建的，只能上传视频了。如果你想上传图片啊，你的粉丝必须要达到1000个以上啊，必须要达到1000个以上之后，你就可以创建这个社区啊。这个是系统自动启用的吧？好像是系统自动帮你启用的。当你达到这个要求时，系统自动帮你启用，你就可以在这里发布照片或者是创建投票等的内容。信号它是发不了的，信号发不了的。这个是需要达到1000个粉丝以上的，我现在是1200多个粉丝，所以是可以发这个的。这个好像是系统自动帮我启用了，我是在这里收到了一个通知说可以发帖的。所以大家如果是新的谷歌号想发帖，这个是不行的，要自己去发视频。等你累计达到1000个粉丝以上之后，你才能够解锁这个发帖的功能。好，谢谢大家。